开着一辆纯电 SUV 跑货拉拉，月入过万的，第48天，今日流水620。兄弟们，中午好！现在呢是下午的1点27，然后这个单子已经接到了，现在正在去取货的路上。这个订单是接到苏州常熟的，也是提前沟通过了，有10个大包，差不多能拉下。然后看一下这单价格啊，一共是214.5，这个全程是177公里。这个价格相对来说算是比较高的了，然后高速费的话是另外出的，就是这个终点不太行。Nice， 还得是荣威啊，这个空间再小一点根本装不下。然后刚好旁边就有一个拼车单，现在已经到他起点等他过来了。他是去苏州的，也是特别的顺路，然后只拉他自己，他愿意出全部高速费。接到人准备出发，然后是到苏州这边这个收费站出口那边，特别的顺。2个小时，然后高速费的话是61。出发！有款游戏越大越年轻，就是手机何必精英。这里没有人叫你老弟，因为都叫你小学生。我动也不能动。轻轻松松送达目的地，全程2个小时16分钟，结束订单。高速费他还是直接在平台支付了。这本来2个小时就可以到，堵车堵了20分钟了。现在继续出发送这个货，43分钟，直接走高速了，不走低速，太慢了。现在到达阳澄湖服务区啊，今天这个风太大了，太耗电了。这个充电速度还可以啊，现在还有60个续航，跑了186公里。兄弟们，终于是送到了。你们带我的多少货啊？这他妈都得给了干什么？这单已经顺利完成了，这单收入294.5，另外再加上一个拼车单是80多，高速费是那个拼车那个人全部付的，所以这一趟跑过来就是380，电费也就是1箱电。Nice， 现在到达充电站，就在旁边几百米，2分钟，现在就充着电等着单。兄弟们又让我掏着了，我这个电才刚充上呢，接了一个独享回苏州的。然后这个乘客也是愿意出全部高速费，就在我附近也不远，现在就充一会儿电，直接过去接他。Later， 现在已经送到了，天已经黑了，然后一共跑了43分钟，48公里。订单上呢是46，高速费呢他全部出，结束订单，挺香的，接这种订单挺省事的。然后现在就充电，继续等单。兄弟们，等了半天都马上9点了，就来了一个这个订单，然后高速费他只愿意出一半，那绝对不能跑，不能惯着。这苏州去杭州的订单也是不缺呀，又接了一个回杭州的，这个价格还高一点，高速费他也全部出，只不过要等他一会儿，现在才9点半。出发，过去接人，到那边刚好也是快9点了。到达乘客起点，然后已经接到人了，现在准备出发，全程155公里啊，1个多小时，高速费呢60，他全部出。安全送达目的地啊，一个化着妆的小帅哥，不知道做什么的。这一趟一共用时1个小时50分钟，结束订单，这一单收入193。您已到达乘客终点，请提醒乘客点击确认到。然后现在已经凌晨了，直接放空回家。正常我都是接个顺路回去的，然后20分钟，也不是很远。然后今天总流水的话，就是第一单380，然后第二单是一个46，再加上最后一单193，今天一共是620。这仅仅是车费啊，不包含高速费。再去掉一个电费几十块的话，今天还能剩个500多。还得是往上海跑啊，往上海跑怎么着一天600打底啊。